来看到松狮犬毛茸茸的身体，加上可爱天然呆的表情，让很多养狗人士非常的喜爱。不过因为长得太像狮子了，许多民众经常会误认为松狮犬相当的凶狠。不过专家就说其实只要让小时候呢，这个松狮犬就可以习惯人群的话，长大之后个性会比较温和，是许多贵妇的新宠。是类似。松狮犬圆滚滚的身体，蓬松的毛发，还有着一副相当具有威严的神情，远远看起来仿佛就像一只尊贵的公狮，感觉冷酷难以接近。不过其实它们也可以很温驯。会咬人的松狮，第一个就是主人没有教好的问题，并不是说它本性的问题。专家说，只要从小常带着它们接触人群，而且提供足够的运动空间，外表看起来凶狠的松狮犬其实对人很友善。漂亮的毛色更是让松狮犬获得许多贵妇的宠爱。比较浅色啦，比如说白色啦或奶油色的，他们都直接一次买2只的，或一次买3只的都有可能。现在一只普通的松狮犬价格大概落在15000左右，有特殊血统的甚至可以卖到5万元。因此有些不肖业者动起了歪脑筋，在没有执照的情况下，竟然在网络上兜售松狮犬的幼犬。动保处也立刻对业者开出5万元的罚单。虽然毛茸茸的松狮犬让人很想带回家，不过还是要考虑到是否有适合的环境，以免造成更多的流浪狗问题。记者王玉成、李思贤高雄报道。